的话呢，就是自由出题。那每出一题的话呢，哈，它有两个参数啦，所以传递的方式，我们昨天有讲过。请各位哈，干脆把刚刚的这个，我是一个01是第一阶段，02的话就是第二阶段，就两个哈。那你们可以的话，可以把这个复制。假设你要再复这个版本，你可以把它贴上啊，这边有个贴上嘛，然后这边，你可以直接给个名称，直接我的习惯是这样的，不同的版本嘛，你可以再把它贴，然后这边改成零二这样子啊，就第二个哈。那这里这个部分的话呢，我可以针对它按右键内容。如果说我要建立里面的参数的话，你当然如果这边没有配置的话，你可以新增一个。如果已经有的话，我就直接把它点两下。一样在这个地方有没有？这个argument 里面的话，一样传递什么？传递就是说，我们要给它的题目。那这个题目部分的话呢，它传递过去是一维的啦，就是说一个一个一个的切。可是问题哈，我们要把一维阵列丢进去之后，转换成二维阵列，你才有办法去做刚刚一样的东西嘛哈。那所以呢，什么时候自由出题，就确定里面如果有这个东西，而且它是两个两个为一对的话，那我们就用自由出题的方式，就把这些题目呢 load 到那个我们刚刚的题目里面。那反之就是里面如果是空的，它没有传任何参数，那就用刚刚的方法。好，所以会有两种。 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如果已经做完按确定之后的话，第一个我先给参数了，第二个的话我执行它。刚刚本来应该第一道题是电脑，不过你会发现，因为我里面是月亮嘛，那我就直接打一个，月亮 ，OK， 答对了。然后想睡着的，应该是 asleep， OK， 好，反正就这样，然后再 chicken， OK， 好，然后再 chocolate， 对对对，没错哈。好，所以时间一样就会显示出来，四道题本来五道题变四道题，所以它会自动去判断一下到底，因为有八个啦总共八个，可是必须除以二啦。为什么？因为两个为一对，两个为一对嘛所以会有八，或者四道题，总共答对几道题，应该没问题吧？反正，所以这个地方最难的就是第一个，如何判断有没有参数。 有参数就用这个方式，没参数用刚刚的方法。好，OK， 所以第一个哦，那我们程式如何修改？首先哈，我们来看一下啦，差别在哪里？我们还是用考试用 scan 啊，刚刚有同学问说那个 swing 那个东西啊，那个是额外的，你考试不要用 swing 哦，反而用 swing 会没分哈。OK， 所以这个地方的话呢，只是额外补充，因为我觉得还蛮重要的，因为你做完之后啊，你要给别人。 发布出去之后的话，其实发布出去之后呢，当然我在桌面上就有一个，有没有 JAR 档，点它两下，就是你将来给人家的东西啊，无论在 Windows， 无论在 Mac， 无论在 Linux， 甚至以前 Nokia 手机都会跳出来。好，按确定，第一道题，有没有？有没有？你可以，就有一个东西可以玩了，对不对？好，类似像这样的，那它是一个 JAR 档。 在这里发布出去放桌面上就可以了，当然这个还有一些秘密啦，比如说你这个副档名是 JAR 对不对？你如果把这个 JAR 有没有把副档名改成 ZIP 的话会变怎么样？你会发现打开来，它里面呢你就可以看到里面的东西，实际上它就是一个 ZIP 档啊，压缩档，里面的话会看到里面的 class， 那如果你有装那个反主义的话，打开来你就可以看到它程式怎么写的。 OK， 所以网络上有非常多的 JAR 档，非常多的小游戏，有没有？都是这种东西哦。你们随便找一下，你关键是打那个小游戏空一格 JAR， 哇，太多了一大堆啊，可能什么射击游戏啊，什么什么小游戏有没有？那如果你不知道怎么做，很简单，太多资源了，你会发现里面的话会有很多的参考。OK。 那这提供给各位参考了，你如果不信，你 Google 一下就知道了啊。这个是题外话，这个是题外的，因为这个考试不是考这个，我觉得这还蛮重要的，所以顺便提一下。好，那我们回到刚刚的那个，就是说，第一个，我如何判断那个使用者有没有给我一些参数？那我该怎么去做呢？首先我这边呢宣告一个变数，叫 total。
这个 total 呢就是 ax， 就是它，有没有？这个东西什么呢？就是如果你刚刚那个 arguments 里面有填东西的话，那它的点 lex， 点 lex 就是它会有几个啦，好，它的长度嘛，哈，那它是一个阵列嘛，所以进来的话，如果我刚刚有填八个，它点 lex 就是八，就有八个东西了，哈。然后呢，为什么这个有个 parse？ 这个 parse 这个变数做什么呢？就是把 total 除以二。那为什么要除以二呢？因为中文一个，英文一个是一对，对，所以两个为一组嘛，所以必须把它除以二，就知道说这里面呢有几道题目了，对不对？如果你都没有除以二的话呢，那当然题目会不对了，就多了哈。OK， 所以呢底下判断一下，关键在这里 ，if total 怎么样呢？不等于零，而且 parse 也不等于零的话，那表示什么？表示你是要用什么自由出题？题目来源是什么？就是来自于那个我们传的参数丢给这个 ax， 对不对？哈，所以呢，哎，表示里面有了，对不对？就是里面我们有放了八个东西，那总共有四道题。好，接下来做什么呢？哎，已经判断有了。再来就是说呢，漏进来之后，哎，我要能够放到我那个二维阵列里面，所以哈、哦，接下来当然一样了哈、哦，这边有个 star， 这个跟刚刚一样嘛，哈、哦，去取得现在的时间，就开始要做了。第二个的话呢，当然你不跑回圈之前，你可以先做单次的，一样去秀出什么呢？第几道题？所以其实这个东西哈、哦，跟刚刚是一样的。那只是说呢，我今天呢，我刚刚是用那个什么呢 ？items。可是如果说我今天哦，我不要 items， 我直接拿这个来做的话，那我要怎么去刚好去取得哈、哦、我要的那个位置的哈、哦？但有几种方法，你可以把 argument 通通丢到 items， 帮它切 OK。可是如果你不要这样做的话，你也可以直接怎么样？用 ax 来做处理，那这个地方的话呢，我们第一个一样哈，就是说输出，我这个地方先把它 print 出去好了，我们逐步来看，这个地方的话呢，哈 ，OK， 输出上面的东西嘛，哈，输出我看我们这个地方，然后再来的话，第几道题？第一题有没有？这个一怎么来的呢？实际上就是把什么呢？把这个我们是 for i 等于这个从零开始，一样从零开始，然后呢，它跑的回圈是也是小于 total 了哈、哦、，total 的话总共是八嘛，所以零一二三四五到七，那这边的话呢，特别注意、啊、i 怎么样呢？本来是加加的话就是说，哎，加一加一加一，可是这个地方的话我是什么？加等于二。也就是 i 等于 i 加2嘛，好，就是加2，也就是跳的哈，零，再来就是本来是一嘛，就跳2哈。那接下来的话，第几道题我就用什么？用这个 i， 好，然后抓那个第几道题。那题目的话呢，哈，我的位置，如果是中文的话，它一定是零，啊，那一的话是英文，那再来是2的话是中文。那这里的话我就去抓这个中文的部分。那如果是这个中文只要这个 i 的值把它加一之后，它跟英文之间的关系就是相差一啦，就是抓后面的东西。所以你只要加一有没有抓到这个位置加一，哎，就是它的英文。所以呢，如果说我今天秀了有没有第几道题，然后是月亮，先把中文抓过来。这个时候呢，使用者一样会输入一些东西，按 Enter。输入完之后的话呢，那我就跟什么哪个比呢？比较的时候呢，特别主要是把这个 arg 本来是 i， 把它加一之后，它就会哈，这个地方加一之后的话呢，它就会抓到英文，啊，把它跟它后面那个英文比比看，如果出现对的话，那答对；反之的话就答错哈。那正确答案一样把它抓出来，把那个后面这个地方加一就 OK 了哈。这个那时候本来我是把它写到这个阵列里面的，不过后来发现好像这个方式会简单许多，因为它的关键只有加一就可以了。好 ，OK， 应该会简单许多了哈。那当然反之，刚刚的程式其实就是
后面这一段，所以其实我就是加了这个部分，其他都没什么动，就是加一个 else 啊，底下的东西都跟前面的是一样的哈、哦。那这里的话，我想提供给各位参考，应该懂我在写什么吧？哦，因为那时候其实花了很多方式来写。好、哦，那另外就是说哈、哦，我也参考了一下那个，就是说反主义里面看一下，就是官方的写法。那官方的写法哈、哦，其实他写的很高级。哦，其实你们有兴趣，我等一下也可以给各位参考一下。他是利用什么方式呢？他是利用一个，就是把自己这个类别有没有 ，new 一个自己 ，new 一个自己哦。然后呢，哈、哦、，new 一个自己之后的话呢，就是说用把自己当成一个物件来使用。那这个物件里面的话呢，哈，包含哪些东西呢？当然包含的就是说你宣告的那个就是你的变数啦，变数。如果你要存取里面的成员的话，哎，那这个 item 你也可以用什么？用这一个 tt 就建立这个物件呢，去取得什么呢？点 items 就会去存取到什么这个类别里面的它的成员，里面有一个叫 items 的一个阵列，好、哦、啊，利用这样的方法来做。不过我觉得这个、对各位来说，不知道有些同学可能对物件导向不是那么熟悉啊，有没有 new 一个自己，这个就物件，对不对？然后可以存取这个，另外的话呢，哈，那可是执行怎么执行？你会发现这边有一个叫 tte.star， 那点 star 的话，意思就是说，这边底下呢，我刚刚执行的方法就变成额外要写一个 void， 就一个方法。这个 void 做什么呢？就是把刚刚要执行比对的方法额外独立出一个 star 出来。不过这个写法啊，也可以提供给各位参考了。这个是物件导向的写法。哦，那我觉得难度会稍微比较高很多啦、哦、啊，所以等一下我会提供给各位、哦、两种不同的写法，第二阶段的跟那个就是 TQC 官方的一个写法，那你如果习惯哪一种反正你就选哪一种好了、哦、OK 啦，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、哦、主要是请各位等一下就是把什么把那个就是写好的东西、哦、再复制一个变零二啦、哦、然后按右键记得就是在这个地方先帮我加上这里面的那个 arguments 里面，那至于 这里面要放什么东西你自己再去网络上找啦，我是找那个全民英检里面的那个题目啦、啊、当然如果你要做将来要做很大的一个、东西的话，其实就 把那个资料塞在阵列里面、哦、然后其他这部分、哦、我想各位再试试看、啊、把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试一下。